妈，早。嗯，吃点早餐，喝杯牛奶，看能不能把你那身的酒气给冲掉。我昨天晚上怎么回来的？问我干嘛？问你爸。嗯。淑妃啊，今天蓝天来敲门，你妈没开。 他来干嘛？他要到美国去，估计现在在机场了。真的假的？你愣着干嘛？赶快去追呀！趁你妈还没有出来，赶快去呀！蓝天，蓝天，蓝天！ 淑妃呢？单位要加班，她提前就走了，还刚出门。不会是去找那个王八蛋吧？哎呀，你就别去拦着了。行了行了，你看看她昨天晚上哭的，让我多心疼啊！你心疼，我是她后妈，我不心疼啊！哎呀，你。 管了好吗？我要是不去管，以后有他哭的时候。哎呦，蓝天，你别走，我不想分手，我真的不想跟你分手。我跟你说的话都是气话，求求你别跟小童走。